哼！一路上妖兽重重，这已经是第十只了，有完没完？看来我得先隐藏气息才行，否则会不停的引来这些妖兽的攻击。已经是第五天了，一点青灵花的影子都看不到。嗯？ 好多鸟儿聚集在那边的山崖上，一定是有奇花异草吸引这些鸟儿。去看看，啊、那个是红色的花，是青灵花。墨台画的还是有几分相似的嘛，我收下了。 还好青灵花完好无损。话说妖兽中的蛇类也是龙族一枝，尸体上的龙力也有很多，正好使用幻龙筋，将这蛇尸上的龙力吸收掉。这青灵花竟然也能吸收到龙力，灵力更加旺盛了。哟，身手不错嘛！ 守护青灵花的大蛇就这么轻易地被你干掉了，偏偏这个时候出现，恐怕是早就埋伏好了的吧？青灵花是我的，花留下，人给我滚！喂，守护妖兽是我击败的，你总不能坐享其成吧？<laughs> 我武王府想得到的东西，还需要和别人商量吗？ 武王府，十年前，我洪家似乎和武王府也有一些过节。本来想依靠着青灵花引更多妖兽取得内丹，可惜被你破坏了我的好事。就拿命来偿还吧！<哼>真是找死，竟然躲都不躲，竟吃我这一刀！ 恐怕凶多吉少。嗯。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你如此不讲道理，别怪我不怜香惜玉。<laughs> 我看你修为还未达到退凡境，也敢如此猖狂，<laughs> 让我看看你如何不怜香惜玉。 你的人头我收下了。什么？武王府的刀似乎有些脆呀、啊。你你是哪家的小子？叫什么名字？洪家子弟洪二。若你就此收手，我便不会再为难你。洪家，原来你是洪家的人。洪龙腾害死我武王府众多子弟，那我更应该将你碎尸万段。 身体里能长出刀刃，这便是我武王府的独门秘术——内刃呼吸法，可将刀刃藏于身体之中，而不会伤害自身。我会把你的肉一片一片的割下来。躲得挺快嘛！哈！ 啊！哼 <noise>，你躲不掉了。什么？啊！你刺中了。啊！啊！怎么回事？刺中头部也没死吗？力度差一点，可惜我的头骨比较硬。 没想到，除了洪峥，洪家又出现了一个不得了的年轻人了。